线头像这样竖起来啊，竖起来，把它绑起来，拿一根线绑就可以了啊。把这个线绑起来，绑线不懂啊，然后这样的看上面往上拉啊，往上拉。看见没有？就开始拉到那个进口这里啊。进口这里就是注意看这里啊，这里一定要让它竖起来，这样竖起来，边拉边往里。